介绍一个 AudioCraft 的它是能够让我们用一句话描述文本的话生成音乐，包括背景音效、高保真音效等。Meta 的话，这是 Meta 发布的最近比较重磅的一个开源框架，它是针对声音领域的又一个开源巨作。那么对于音乐创作者来说的话，会带来很大的一个效率提升，也带来很大的一个变革。OK，我们今天进入正题来了解一下这个 AudioCraft。AudioCraft 的话包含有四个模块一个是 Music Gen， 它是的话能够用文本生成音乐的一个 model。然后第二个的话是 Audio Gen， 它是用这个通用的一个描述相当于就是你用一个文本描述，然后用文本生成这个音效。比如说你告诉它生成一个猫叫的一个声音，或者猫走的声音，或者水这个下雨的一个背景音，它用这个 Audio Gen 的话都是可以生成的。然后 Music Gen 的话，它是这个文本生成音乐这个 model 的话，它是采用的是用 Meta 自己的它自己的具有版权的音乐训练出来的一个 Music Gen。然后第二个的话是用公开的一些个音效训练出来的。所以这里的话，就大家知道一下它是怎么训练出来的。然后因为这个 Coder 的话，它是一个偏向于高保真的一个音效，就说白了就是你如果说追求这个音效的这个效果要求比较好的话，就可以用它再弄一下然后底下还有这个也是一样的，跟上面这个很类似它也是一个追求高保真的一个OK， 然后就说我们首先进入这个体验它，我们今天会介绍两个方式来体验它，一个是用 Colab 上的云端。我们在体验的时候的话，就是说并不是说你自己首先这个 AudioCraft 它是一个最基本要安装的，然后安装完之后的话，我们首先按照这个方式给它安装一下，好吧？就安装了。然后就是说我先体验吧，先体验云端的，好吧？我们先体验云端的。云端的话，这里有一个就 Colab 的一个笔记。然后笔记的话，你运行这段代码就可以了。运行的时候记住，首先要做这个 CPU 的选择 ，CPU 记得要用这个 A100的 CPU， 不然的话这个估计跑不起来因为它最低的 CPU 官方要求是16G， 但其实的话就是 GPU 是要求16G， 其实的话要求我觉得是要比16G 要多一点所以的话就是记得这里要选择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里的一个这块的一个运行情况，因为我这个已经在跑了 OK。我把它刷新一下，我可以我们看一下这里的运行情况我们把它跑一下OK， 就是说这里的话 connect 我们跑一下看一下效果，好吧其实我这个已经跑过了，大家也能看到，其实已经跑过了，我再重新跑一下，好吧然后我们也看它的这个 GPU 啦，这些一些变化，好吗就是这个安装的话，可能稍微需要点时间因为它要下载一些个相关的这个 Hugging Face 上需要下载一些文件就是所以的话，这个可能中间是稍微需要点时间我们稍微等待它一下，然后其实就是说，当你安装好之后的话，就是大概页面就这个样子就现在我给你看的这个样子这个安装好后的页面然后就是说，本地安装的话，首先第一步的话，你需要把这些给执行了。就是首先第一个要安装这个 Touch， 然后第二步的话，就是说你可以采用这三种方式中的一种来安装比如说像我的话，我就相当于把这个包已经下载下来，就是说我到那个目录底下，我用的这个方式 pip install 的，直接在包就安装包下载的，就这三个命令你只需要选一个就行了你不要这个三个都去跑了就是你选一个自己喜欢的方式来运行就可，适合你的方式来运行就可以OK，它运行到这里了，这里的话基本上它就我们看到它这个 URL 已经出来了运行到这里的话，其实这个就可以跑了它这次OK 它生成了，我们看就这个地方它会生成两个，一个是这个本地跑的 URL， 一个是基于这个就是它那个远程的，我们就先跑一下远程的好吧。比如说我这里我让它生成一个这个叫下雨天滴答滴答我让它生成这个好吧。然后底下这些的话，像你可以选择这个 model 有这个不同的就是这个应该是属于小的还是大的还是中型的。然后这块有这个就是编码方式你是选这个默认的还是它然后这块底下再做一些配置然后我们看一下效果，然后这个时候它就在运行了。我们看一下它这里它就开始这个在运行了其实这边的话对于这个资源我看一下 available， 因为我的话还有我自己买了那个它的那个 GPU 资源所以说
还有时间啊，所以还能跑啊。你如果说没有买的话，其实你要那个什么，你还是要一方面需要 Pro 版，另外一方面我估计还是需要买一下它的这个资源啊。OK，然后OK，它在帮我生成，我们看一下它在生成了啊。生成之后，我们听一下它的效果啊。就是说，你可以在这里描述，当然有的人家描述的比较好，像底下这个就是人家描述的比较好啊，这个 pop 音乐啊，然后有这个重音、重金这个重金属啊，还有这个就相当于背景音乐，可以用这个方式什么的啊。就是说我这个比较简单，我就用这个，就主要为了测试啊。你也可以去描述的更复杂，比如对于搞专业音乐的啊，可能这个要求就比较复杂了。我们听一下，好吧？记不记得？OK，就大概就是说，这是他帮你生成的，他帮你生成的啊，就是说，当然不像我们想象中的那种，就是小气那种类似于比较轻的那种感觉啊，当然就是它也是这个风格啊。OK，就是这是关于云端啊，云端就这样可以直接就运行就好了啊。你云端的话，其实这是属于音乐的，你如果想要跑这个 Audio Gen 的话，也是一样的，你就打开这个啊。如果云端的话，如果要跑，刚才前面这个是打开这个网址啊，就是 Music Gen，就相当于打开它。打开它之后的话，然后你就可以去运行，可以去这个就 Colab， 它这有个 Colab，你就从这进入就运行就好了，就点这个就会进入我刚刚这个页面。然后当然你也可以去运行这个啊，这个它也提供了这个运行方式啊，就是有这个我看 Audio Gen 的话，它应该是我看一下它啊，它好像没有提供这个线上的Colab， 它需要这个在本地啊，或者说你自己有服务器的话就跑。啊，就有服务器跑。当然的话，前提是你得先装好什么呢？先把这个 AudioCraft 先装好。AudioCraft 装的话，就大概我给大家走一下吧，走一下流程，好吧？啊，首先第一步要安装 Coda Create， 然后这个杠 N， 然后这个是 Audio 啊，然后 Python 的话，建议大家用3.10.9啊，记得用这个啊，3.10.9，因为我已经存在了，我就不再弄了，好吧？就是说你安装好之后，再做一下个激活啊，再做一下啊，这个 Coda Activate， 然后这个对，我做一下激活啊。我环境激活之后，然后到这个目录底下，因为我已经下载了啊，所以说你如果没有下载的话，你下载一下。OK， 到这个下载目录底下，到下载目录底下之后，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跑这几个程序了。第一个的话，首先安装PyTorch。安装 PyTorch， 因为我这个已经安装过，所以运行速度非常快啊。然后这个里面的话，我就选择它，因为我就已经在这个目录底下了，我就选择最后一个来运行啊。因为我已经安装过，所以它也跑得比较快。OK， 这两个跑完之后的话，记得也跑一下这个。我就在 Coda 环境，这两个里面也是选一个啊。你可以直接选这个，直接按这个安装，你也可以选 Coda。我这里的话用 Coda 来安装这个，就 FFmpeg 这个哈，就是因为我这个也安装过，所以它应该也会比较快啊。你看。它这个也比较快，大家看到了吧？啊，也是比较快的。OK， 像这个我也安装好，安装好之后，然后我就可以，比如说我要这个装这个 Music， 我要体验一下 Music， 我就到这边啊，并不是说你这上面装完就完事儿了，你还是需要到这边再运行一个 Python 程序。什么程序呢？比如说像这里啊，你就可以去运行这个了，就可以去 run 这个了。它这里它说的是啊，就是我可以使用这 Gradio 和 Locally 通过运行它。那我把它跑一下，运行一下啊。运行一下，然后这个时候它就会你看着，大家稍微等一下啊，稍微等一下它就会看到了吧？这个本地这个网址就出来了啊，然后把它复制出来，就可以就是就跟这个一样的，就跟刚才看的这个线上这个是一样的。然后你这边的话输入这个文本文件啊，当然这块的话你也可以就是拖进一些音乐文件，然后并且用这个音乐文件和文本文件同时描述，因为这块的话可能是一个音质吧，应该是音质啊。就是相当于声音，每个人声音不同，然后你可以在这里导入，然后这块再有个描述，然后输入，然后这块就会生成这个对应的音乐啊。然后它有几个版本啊，有这个 Genre Music， 然后还有这个不同的版本啊。OK， 这大概就是说我们今天要介绍的这个 Audio， 就是 AudioCraft。它的话，我认为是非常当前来说也是非常好用的一个文本生成音乐领域，应该是文本生成声音领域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产品啊。就是在我们后续很多场景里面可能都会用到，比如说很多这个做音乐的创作者啊，还有很多这个音乐平台啊，包括很多可能自己设计这个音乐背景音乐的很多版权或很多问题的这些个创作者来说啊，这个都是非常有价值的。
啊，应该说对于提升大家的效率都是非常有帮助的。好，我们今天关于这个 Audicraft 的介绍就到这里。然后，另外大家有任何问题或者说任何的疑问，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如果你觉得内容不错的话，请点赞、转发、评论啊。